如果炒股能賺錢的話，那普通人連開戶的資格都沒有。A 股哀鴻遍野，美股扶搖直上。2025年，中國熱錢外流1萬億美元，創歷史新高。資本外逃到底是背叛國家，還是賺點錢花？2026年，中國全面收緊跨境投資，富途老虎被罰之後，中國人如何實現財富自由？難道都去炒 A 股嗎？最近有個叫高志凱的專家說，未來12到18個月，美國將爆發全球性金融危機，破壞力要比2000年互聯網泡沫大10倍。幾乎同一時間，監管突然處罰境外券商，要求他們清退中國投資者。我心想，中國人果然不騙中國人，美股危機還沒來，監管就帶着股民集體逃點。有這樣的監管，中國慎幸；有這樣的專家，民族慎幸啊，慎幸啊。5月22日，中國證監會等8部門聯合執法，全面取締境外機構非法跨境經營活動。同一天，香港金管局和證監會也同步收緊監管，要求銀行和券商清查大陸投資賬戶，嚴查身份信息和資金來源。在這場執法中，富途老虎2家券商因無證經營被重罰22.6億人民幣，並被要求對大陸客戶啟動2年清退計劃，過渡期內只能賣出不能買入，2年後面對大陸的網絡 App 和服務器將被徹底關閉。北京和香港的監管兩頭堵，意味着赴港開戶投資的門檻正在全面提高，通道也隨時可能關閉。那麼監管為啥突然重拳出擊？難道真是帶着股民逃頂嗎？不，真正的風險是資本外逃。過去20年，房地產是中國最大的財富蓄水池，居民將大部分資金投入房子，滿足居住的同時，還想為教育和養老兜底。如今房地產泡沫破裂，住房財富效應消失，錢就需要尋找新的去處。根據彭博匯總，中國熱錢大規模外流始於2015年，20年疫情之後開始加速，25年外流高達1.04萬億美元，創下自06年有記錄以來的最高值。錢在跑，人也在跑。聯合國數據顯示，從21年到25年，已有182.8萬人離開中國，平均每年淨移民超過36.5萬人。傅鵬曾說，要麼肉身出海，要麼資金出海，實在不行就讓孩子出海。總之，人、錢、孩子總有一個得出去。可讓人唏噓的是，這本來是投資建議，如今卻成了貓鼠遊戲。7月1日，國務院公布的對外投資規定正式實施。新規有2個核心看點：第一，個人投資被正式納入監管；第二，除了資金出海，技術、數據和人才出海都要管制。不難發現，觸罰券商只是前菜，對外投資規定才是主菜。所以我認為，此次監管升級頗具劃時代意義。過去還能鑽空子的投資門路，未來恐怕連條縫兒都不會留。這些年流行講財富自由，可是身為中國人必須得明白，只有實現財富自由流動，才能獲得真正的財富自由。可現在的問題是，還沒等財富自由，它就不太能流動了。26年6月 ，SpaceX 啟動史上最大規模 IPO， 對很多股民來說，這是難得的投資機會。可遺憾的是，中國大陸和香港投資者卻直接被拒絕認購。中國禁止中國人炒美股，美國也禁止中國人炒美股，又是個兩頭堵。所以，中國人想要實現財富自由，唯一的方法就是不要成為中國人，不要成為中國人。國家外匯管理局規定，大陸居民每人每年享有5萬美元购匯額度，主要用於海外旅行、教育和其他非投資用途。奇怪的是，雖然每年只有5萬且不得投資，但過去10幾年，從香港新谷到溫哥華公寓，從標普500到曼哈頓豪宅，幾乎處處都有中國資本。那麼，中國投資者是怎麼繞過監管的呢？主要有4種方式。第一種，海外賬戶，所有資金出海的方式都繞不開離岸賬戶，這部分合法但有門檻，比如跋山涉水赴港開戶，較好的賬戶類型還會設置存款門檻等等。一旦擁有離岸賬戶，想要認購港美股，只需將資金轉入券商賬戶即可。請注意，以上每一步都合法，但加在一起這套鏈條就等於違反了外匯用途承諾。第二種，5萬結構匯額度用完怎麼辦？那就雙向兌換，也叫對敲。有人想把錢匯到境外，也有人想把錢匯回國內，二者一拍即合，相互匯款到對方賬戶，這樣2筆錢都沒出境，卻完成了跨境兌換。另一種變通的方式是購買香港保險，然後取消保單，拿到外匯退款。當然，對敲除了摩擦損失，還可能面臨刑事處罰，因為在監管眼裡，這屬於變相買賣外匯，情節嚴重，可構成非法經營罪。第三種是加密貨幣，用人民幣購買穩定幣 USDT， 再出售以兌換美元，然後匯到離岸賬戶。穩定幣顧名思義，與美元等值掛鈎，賣的就是穩定，因此常被用於跨境資金轉移。加密貨幣的特點是去中心化，可對大一統的中國來說，最恐怖的就是去中心化，所以加密貨幣交易一直被禁止。
此外，加密貨幣常被用作洗錢，所以不當交易很容易被冻結離岸賬戶。第4種，跨國併購，這是屬於大富豪的資本遊戲。在併購遊戲裡，價格是最好的偽裝，有知識產權等無形資產的公司往往最受歡迎。假設一家海外公司只值1個億，但偏偏有人願意花2個億買下它，多出來這1個億便能通過各種服務費變成外匯。等交易完成一段時間後，買家再以低價出售公司，即可將大部分資金合法留在海外。由于跨國併購符合商業邏輯，根本分不清哪些是商業投資，哪些是資本遷徙，所以各國監管都很頭疼。有關這一點，中國人最熟悉的案例是李嘉誠。2013到2015年間，他持續出售中國大陸資產，並通過海外併購將資金轉向英國和歐洲。當時很多人說他不愛國，官媒甚至發文說別讓李嘉誠跑了。但回頭看才發現，資本確實比公眾更早察覺趨勢。或許有人會說，資本家有逃跑的資本，普通人只能留下來受窮。實際上，富人的錢如果不能自由流動，也等於沒有財富自由。所以普通人的幾萬、十幾萬和大富豪的幾百上千億，本質上都是資本，區別僅僅在於他們可以跨國併購，而我們只能赴港開戶。在中國，資本流動經常被包裝成意識形態問題，外資撤離叫黯然退場，國潮逆襲；中資出海叫賣國跑路，資本外逃。可資本就是資本，不存在什麼內資外資，因為哪怕我們晚上睡覺，它也在全球流動。換句話說，資本既不愛國，也不賣國，資本只在乎收益、自由和安全。眨眼間10幾年過去了，嗅覺靈敏的人早已享盡世間繁華，而後知後覺的人，如今連離場的機會都沒了，只能在苦海裡掙扎。無可奈何花落去，似曾相識燕歸來。既然美股不讓炒， A 股又炒不得，那中國人還要怎麼實現財富自由呢？5條路。第一種 QDII 基金，全程合格境內機構投資者基金。QDII 基金是一種代客理財產品，由基金經理幫助投資海外市場。它的優點是門檻低，操作簡單，在支付寶就能定投。缺點是配額有上限，長期額度不足，所以經常限購、暫停以及高溢價。財新報道，截至6月3日，全市場344隻 QDII 基金中，約半數被限購，其中51隻完全暫停申購，119隻暫停大額申購。外管局數據顯示，截止26年3月底，中國 QDII 投資額達到1761.7億美元，比2月底新增了53億。此次新增是25年6月以來首次上調，也是21年以來最大增幅。6月份，外管局局長朱賀新在陸家嘴論壇上表示，未來還將發放新一批 QDII 額度。不難發現，如果說個人買港美股算自駕的話，那 QDII 就像坐大巴，一切都得聽司機安排。雖然額度有所提高，但1760億只佔居民儲蓄的 0.7%， 根本無法滿足配置需求。第二種方式是港股通，港股通可以直接買賣港股，但資金門檻高達50萬。更重要的是，港股市場有數千家上市公司，而港股通只能覆蓋一部分，很容易錯過市值小、波動大且具有成長性的新公司。另外，港股通只能投資港股，无法參與美股，只能算有限開放。第三種是跨境 ETF， 跨境 ETF 能夠通過 A 股間接參與美股，例如納斯達克和標普500等指數。不過需要注意的是 ，ETF 並不等於直接投資海外股票，也同樣有額度限制。因此，部分跨境 ETF 長期存在溢價現象，比如1塊錢的基金份額，市場價可能炒到1塊23，所以有時候哪怕市場沒下跌，也會因為溢價而虧損。以上3種方式，優點是完全合規且風險較低，但缺點也很明顯，那就是限購、溢價、交易時機不可控，從而變相提高了投資成本。拿管理費來說，在支付寶購買跟蹤標普500的 QDII 基金，管理費大約 0.6% 到 1.2%。如果直接購買美國上市的 ETF， 管理費只需 0.03%， 相同指數成本卻相差近20倍。納指也一樣，場外 QDII 管理費大約 0.8%， A 股場內 ETF 大約 0.5%， 而美國上市的 QQQM 僅為 0.15%， 同樣相差5-6倍。長期來看，如果收益有複利的話，成本也會跟着複利，這等於我的錢在幫別人賺錢，我自己還得承擔風險。那如果我的錢聽別人使喚，那我的錢還是我的錢嗎？原則上肯定是，政策上必須是，主觀上可以是，理論上應該是。最後再介紹2種特殊方式，一個是跨境理財通，它是專屬粵港澳大灣區居民的投資渠道，只能投資基金和理財產品，無法直接購買海外股票。一個是 QDLP， 中文全稱為合格境內有限合夥人，
QDLP 通常要100萬起步，專門面向高淨值客戶，跟普通散戶關係不大。5條路，2條進不去，3條擠破頭，正應了那句調侃：如果炒股能賺錢的話，那普通人連開戶的資格都沒有。老許也是黑社會，為什麼他可以來這兒做生意？我們跟老許談好了，而且他是愛國的。疫情之後，中國經濟增長放緩，資本出海需求增強。理論上，資本外流會推高美元需求，造成人民幣貶值，但人民幣卻在不斷升值。理論上，資本外流會抽走銀行存款，推高存款利率，可銀行存款利率也一直在降。問題來了，資本外流的情況下，匯率為啥不跌，利率又為啥不漲？這裡引入一個宏觀經濟學概念，叫三元悖論。三元悖論認為，一個國家在獨立貨幣政策、資本自由流動和穩定匯率之間，最多只能3選2。如果3個全都要，匯率就會被套利資金衝垮，引發金融危機。該理論由經濟學家羅伯特·蒙代爾和馬庫斯·弗雷明共同提出，因此也叫蒙代爾不可能三角。不可能三角被多次金融危機所驗證，所以就成了各國制定金融政策的基礎框架。資本自由流動和匯率穩定好理解，那獨立貨幣政策呢？簡單說就是央行自主控制利率，決定加息還是降息。好，既然只能3選2，咱們簡單排列組合一下。第一種，獨立貨幣政策加資本自由流動等於放棄穩定匯率，代表國家是美國，美元資本可以自由流動，美聯儲獨立決定加息降息，而美元匯率則由市場決定，每天都在波動。日本、英國、加拿大等發達經濟體也屬於這一類。第二種，資本自由流動加穩定匯率等於放棄獨立貨幣政策，代表是香港。港元實行聯繫匯率制度，與美元直接掛鈎，資金可以自由進出，但香港金管局沒法自主決定利率，所以美聯儲加息，香港也得跟着加。第三種，獨立貨幣政策加穩定匯率等於放棄資本自由流動，代表國家是中國。中國為啥這麼選？2個原因。首先說匯率穩定，中國是制造業主導的經濟體，匯率穩定才能保持出口競爭力。5月11日，澎湃新聞報道，人民幣對美元匯率升至39個月新高，升破了6塊8關口。不是說穩定匯率嗎？怎麼人民幣還在連續升值？原因是穩匯率的重點已經改變，以前壓着匯率是為了保住出口，現在抬高匯率是為了留住資本。留住資本的邏輯是這樣，人民幣越堅挺，換美元就越向高位接盤，索性就先不換了。再說有5萬购匯額度攔着，想換也換不了多少。可是另一頭出口創匯用美元換人民幣，卻是想換多少換多少，匯率不升也得升。不過匯率升值並不利好出口企業，因為結匯會損失部分利潤。再來說獨立貨幣政策，債務遊戲影片中我們提過，中國的增長奇蹟本質上來自債務堆積，如今到了還債的時候，卻偏偏撞上泡沫破滅和通縮螺旋，於是只能壓低利率，防止債務危機。利率有多低呢？根據人民網報道，從22年9月到25年5月，國有6大行連續6次集體下調存款利率，其中1年期利率已經跌破1%。不難看出，中國的選擇很明確，一邊匯率升值，一邊降息救債。至於資本自由流動嘛，沒事就不要瞎流動了，最好都留在國內，衝進 A 股。因此也就有了购匯額度和对外投資規定，這就是傳說中的資本管制。不過長期低利率也有副作用，那就是資本收益下降，資本加速外流。可是，一旦資本加速外流，抽走存款，推高利率，債務就得被迫暴雷。所以我認為富途老虎被罰看起來是投資監管，實際上是一項貨幣政策，是借新還舊的必要代價，是防範金融風險的重要舉措，是推動高質量發展的現實需要，也是廣大投資者應當正確理解、積極配合、共同參與的歷史使命。實際上，中國一直都有獨立貨幣政策，資本管制也不是第一天存在。那為啥突然針對海外資產呢？答案是土地財政崩潰。格隆會數據顯示，中國土地財政相關收入從12年到25年經歷了一場大起大落的時代變遷。21年峰值高達10.68萬億，25年直接腰斬，降到了5.52萬億，降幅約48.3%。稅收銳減，財政承壓，咋辦呢？海外徵稅正式登場。2017年，中國實行 CRS 盡職調查新規，這是一套由經合組織推動的稅務信息共享系統，目的是防止境外逃稅和隱藏資產。在 CRS 框架下，中國從18年開始，已經和全球100多個轄區自動交換稅務信息，其中包括香港、新加坡以及開曼群島等全球熱門金融中心。啥意思呢？就是說全球稅務聯網了。如果擁有海外資產，賬戶信息對稅務和監管來說幾乎是透明的。具體有多透明呢？咱們把新聞串起來看。瑞银曾估算，樓市繁榮的2018年，中國平均每隔幾天就誕生一位億萬富翁。波士頓諮詢也曾估計，當年中國個人財富達到24萬億美元，其中約有1萬億配置在海外。
18年5月，中國推出大規模減稅降費政策。同年10月，范冰冰被責令補繳8.84億稅款和罰款。19年1月，新版個人所得稅法正式實施，提高了境外收入的徵稅標準。到了24年，境外徵稅對象擴大至1000萬美元級別，包括香港和美國上市公司的股東。25年，再次啟動大規模境外收入稅務核查，包括投資收益、股息分紅和員工股權激勵等。26年，富途、老虎等券商被罰，說明投資港美股的散戶也已經成為重點徵稅對象。6月10日，國家稅務總局公開信息顯示，26年1到5月份境外收入累計補稅130億。財政部數據顯示，26年1到5月全國稅收收入同比增長4.4%，其中證券交易印花稅1262億，同比增長88.8%。不難發現，中國對境外收入的徵稅力度就像毒圈一樣不斷縮小。18、19針對大明星，24、25瞄準大富豪。如今資產範圍再次縮小，直接覆蓋所有跨境投資者。其實我一直主張，應該對資本利得徵稅，也應該簡化徵稅流程。不光是海外投資收入，哪怕是境內投資收入，也應該採用累进稅制，讓全民都參與財稅建設，共同肩負社會責任。不是有句話嗎？無代表不納稅。反過來想，納了稅才有代表啊。不過，無論徵稅權有多麼合理，時機和動機都很重要。在錯的時機推出對的政策，再以強硬的姿態來掩蓋軟弱的事實，這顯然不是徵稅，更像是罰款。房地產繁榮那些年，政府仗着賣地收入兜底，遲遲不肯改革稅制。相反，為了推高賣地收入，還意外把房子變成了避稅神器，導致全民都在投機房地產。現在賣地收入腰斬，又想跨境徵稅來彌補損失。可問題是，資本外流的核心原因就是泡沫破滅，打擊了居民信心。這時候跨境徵稅，不就是窮追猛打嗎？這就像房東漲價逼走了租客，然後還想提燈定損狠狠敲一筆，結果呢，租客跑得更快了。感謝政府能給我重新做人的機會，我一定要坦白。資本管制既能延緩債務危機，還能增加稅收，簡直是一石二鳥。那麼誰來付代價呢？沒錯，每當我們思考代價的時候，往往自個兒就是那個代價。截止7月初，國有6大行1年定存掛牌利率為 0.95%， 另一邊的境外美元賬戶普遍能給到 3%。假設李雷和韓梅梅同時存款100萬，李雷存在國內，利率 1%， 一年利息1萬塊；韓梅梅存在海外，利息 3%， 一年利息3萬塊。同樣100萬存款，李雷一年少賺2萬，10年就是20萬。還有更可怕的，26年1到5月 CPI 為 1%， 如果用名義利率減去通脹，6大行實際利率僅為負的 0.05%。100萬存一年，賬面利息9500元，但扣除 1% 的物價上漲後，實際購買力還倒欠500塊。也就是說，李雷實際虧損會更大。那麼李雷這20萬去哪兒了呢？簡單說，流向了低成本融資的國企、借新還舊的地方政府，以及其他在低利率庇護下的債務主體。具體過程是這樣：銀行從李雷手裡拿到存款，然後再加上自己的利潤，最後借給政府企業去投資或化債。說白了，就是政府通過壓低儲蓄利率，然後把儲戶的錢悄悄轉移給了借款人。存錢都賠錢的時候，資本自然要衝向高收益的地方，所以人民幣換美元是必然趨勢。央行金融數據顯示，截止26年5月末，人民幣存款餘額為344萬億，折合美元約為51萬億。同期外匯儲備3.44萬億美元，僅佔存款總額的 6.7%。國內51萬億儲蓄對應3.4萬億外匯，這就像資本市場的三峽大壩一樣，如果沒有資本管制攔着，外匯儲備會在顷刻間被淹沒。其實這件事在25年已經發生了。國家外匯管理局數據，25年中國經常項目順差，也就是賺來的外匯，總計高達7349億美元。與此同時，金融賬戶卻出現了大約7602億的逆差，這兩個數字幾乎完全對沖，形成了鏡像關係。這就意味着25年出口賺來的美元又通過海外投資留在了海外，壓根兒沒有變成外匯儲備進入國庫。所以為啥打擊境外炒股？因為老話說千里之堤潰於蟻穴，一旦所有李雷都像韓梅梅一樣把人民幣換成美元流走，那中國寶寶進口澳洲奶粉都得賒賬，還有兩頭在外的制造業進口原材料就只能以物易物了。怎麼說呢？三峽大壩建成第一天，戰略意義就遠超發電價值了。因為三峽一旦垮塌，下游的一切都得完蛋。換句話說，發不發電不重要，只要三峽別垮了，那它就是好大壩。同理，帶入資本管制這道大壩，李雷有沒有利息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它得持續發電，持續為愛發電。中國增長放緩已成事實，但賬面財富並不少。按理說應該鼓勵海外投資，健全資本徵稅，這樣才能建立新的增長點。可事與願違，由於儲蓄收益被壓制，資本與監管之間已經變得毫無信任。
一旦鬆開管制，資本就會加速外逃，最後釀成金融危機。所以現在情況就是居民焦慮上升，資本管制加強，資本管制加強，居民焦慮上升，二者形成了自我強化的螺旋陷阱。這樣一圈圈循環下來，資本效率越來越低，而資本大壩卻越築越高。所以中國人的錢還能去哪兒呢？大 A 嗎？1990年，上交所和深交所成立 ，A 股正式誕生。股票市场最初實行雙軌制，公眾股自由流通，國家股不能流通，市場經濟和計劃經濟左右互搏，從那時候就開始了。千禧年後，中國加入世貿，資本市場也要和國際接軌。2005年4月底，股權分置改革落地，國家股首次全面流通。此後 ，A 股從2005年6月的998點，一路漲到2007年10月的6124點，2年翻了5倍多。你沒聽錯 ，A 股也曾到過6000點。那年出生的孩子，如今已經上大學了，也到了該炒股的年紀了。這波行情下，散戶買股票跟丈母娘買房子一樣，出門不撿就算丟，生怕買晚了會賠錢。但改革從來不是免費的，就在散戶追漲殺跌的時候，國央企已經悄悄完成融資。現在叫得上號的國有壟斷企業，基本都在那場牛市裡拿到了第一桶金。問君能有幾多愁？恰似滿倉中石油。傳說牛市過後，有100萬股民被中石油套牢，盤中最高48塊，最大跌幅超90%。跌得最狠的時候，一股甚至加不了1升汽油。時間來到2010年代，中國經濟又到了瓶頸期，迫切需要一次轉型升級。彼時恰逢移動互聯網爆發，互聯網+順勢成為新方向。方向有了，錢從哪兒來？當然還是牛市裡來。15年3月，互聯網+被寫進政府工作報告，創業板當天立刻起飛。此後15個交易日狂飆45%，可惜好景不長，同年6月到8月，滬指52個交易日跌掉2327點，跌幅45%，滬深兩市市值蒸發33萬億，占比當年 GDP 一半。當時很多公司為了追概念，借着牛市高溢價搞併購，幾年後卻集中暴雷。最著名的就是樂視，體育、手機、汽車、影視、雲計算，什麼熱門買什麼，搞得賈躍亭至今還沒回國。從2005到2015，A 股每10年一個輪回，國家一喊做大做強，散戶就得上交學費。那麼2026年 A 股又要為誰融資呢？答案是新智生產力。6月17日，證監會主席吳清在陸家嘴論壇宣布科創板改革，一是擴大第5套上市標準適用範圍，支持 AI 大模型企業上市；二是支持量子科技、生物製造和具身智能等硬科技企業上市。所謂第5套上市標準，最早是為生物醫藥設置的，因為創新藥既燒錢又費時，不賺錢也允許上市。現在這套標準對 AI 開綠燈，說明以後上市不看利潤，只看戰略。可想而知，像宇樹科技這樣的公司，未來幾年恐怕都會扎堆上市。上市問題解決了，誰來接盤出錢呢？證券時報報道，截至7月2日，年內已有108家 A 股上市公司公告補稅，總金額達到96.41億，公司數量和補稅金額均已超過2025年全年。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是北大荒，21年到25年合計補稅14.1億，比25年全年淨利潤還多。消息一出，北大荒連吃2個跌停，市值蒸發近47億。要知道，北大荒可是國有骨幹企業，主打個盈利穩定、股息穩定，深受長期投資者喜愛。可是新智生產力要燒錢呀，錢不能總趴在穩健資產上。所以回頭看，不難發現，資本管制加稅務敲打，其實是一套監管組合拳，為的就是留住資本並攪動市場，倒逼資金流向新智生產力。一句話，國家戰略當前，親兒子都得往後稍一稍，好讓散戶先買新科技，先買帶動後買，爭取實現共同滿倉、共同站崗。由政府給我們做後台，怕啥呀？從 A 股簡史可以看出 ，A 股成立的初衷主要是幫國企脫困，而每一次牛市都是融資手段。換句話說 ，A 股首先是融資市场，其次才是投資市場。25年6月，高盛匯總了各國居民的資產配置情況。圖表顯示，美國居民有32%的資產為股票基金，30%為房地產，養老金21%，現金存款和其他只有17%。反觀中國居民，27%的財富為存款，55%為房地產，兩者合計超過80%，股票基金僅佔11%。在美國，股票基金基本相當於儲蓄，但在中國，散戶卻很難在 A 股嘗到甜頭，反而每次牛市都有好果子吃。同樣是股票市场，美股本質上是資產配置工具，哪裡更賺錢，錢就流向哪裡。A 股更像是國家戰略工具，哪裡更需要錢，錢就得流向哪裡。套用任建濤的話說 ，A 股就是要為人民服務，散戶膽敢不讓他服務。可是散戶也不傻，此處不留爺，自有留爺處，處處不留爺，爺去開港戶。
彭博報道，近年大陸居民赴港開戶潮為香港銀行帶來了豐厚利潤。中銀香港25年高端跨境客戶增長21%，匯豐香港自23年以來新增客戶增長30%，其中2/3來自非香港身份，帶動投資資產增長20%。5月27日，波士頓諮詢發布全球財富報告顯示，25年香港跨境財富管理規模達到2.9萬億美元，並以100億的微弱優勢首次超過瑞士登頂全球第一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其中有59%的資金來自中國大陸。另外，報告還預計到2030年，這一規模將達到4.6萬億美元，說明增長趨勢仍將繼續。改開之初的香港是招商引資的樞紐，負責把錢引進來；今時今日的香港又成了資本外流的樞紐，負責把錢轉出去。資本一進一出，仿佛時間倒流一樣離奇。那麼，資本倒流的香港還是原來那個香港嗎？6月5日，彭博報道 ，SpaceX IPO 禁止中國大陸和香港投資者認購，理由是美國國際武器貿易條例規定限制國防技術和數據出口。SpaceX 之後 ，OpenAI 和 Anthropic 兩家 AI 公司也已經先後向 SEC 遞交上市申請，預計估值都將突破1萬億美元。這3家公司接連上市，意味着 AI 時代正式開啟。但如果 SpaceX 禁止中國投資者，後面2家大概率也會拒絕中國資本。AI 巨頭接連上市，等於相互爭奪市場資金。按理說不應該拒絕任何一筆投資，可不幸的是，中國不讓中國資本出去，美國也不讓中國資本進去。中美博弈已經把商業活動變成了籌碼，中美脫鈎雙向關門，最吃虧的就是中國股民。以前只是買 iPhone 買閹割版，以後就算買美股，它也是閹割版，港版也是閹割版。往後的形勢會更加困難，一定要堅持，堅持就是勝利。美國政治經濟學家阿爾伯特·赫希曼寫過一本小冊子，名叫《退出、呼籲與忠誠》。該書提到，面對衰退的組織，人們只有3種反應：要麼退出，要麼呼籲，要麼忠誠。退出是用腳投票，呼籲是抗議協商，忠誠則保持沉默。赫希曼認為，退出和呼籲是競爭關係，退出太容易就沒人呼籲，呼籲失敗又會催生更多退出。此外，退出對組織有約束作用，顧客流失，企業才會改進，公民移民，政府才能改革。對中國來說，資本外流、中產移民，這些都是退出；而媒體監督、社會討論，這些屬於呼籲。想減少退出，最有效的方法就是接納呼籲，並提高呼籲有效性。不幸的是，退出有資本管制，呼籲有封號禁言，大家能選的也只有忠誠。可忠誠在中國也有標準，叫忠誠不絕對，就是絕對不忠誠。所以，資本管制看似堵住了資本外流，實則也堵住了自我糾錯的機會。易中天曾說，所謂移民潮包括2種人：財富精英和知識精英。財富精英帶走財富，知識精英帶走知識，留下的就只有貧窮和愚昧。一個貧窮和愚昧的國家，只需要皇上和強權，因為人民越貧窮越愚昧，就越寄希望於一個好皇上和一個強權政府。可現實告訴我們，政府越強勢，社會就越貧窮，人民就越愚昧，所以這是個不可逆的惡性循環。前段時間，傅鵬和高志凱在鳳凰灣區論壇同台，高志凱一再把話題引向中美對抗，並高調宣稱美國全是泡沫，中國一定能贏。傅鵬接過話茬，站在投資的角度說道：資本不厭惡競爭，也不厭惡合作，資本厭惡的是不確定性，確定的合作和確定的競爭都行，就是不要來回橫跳。什麼是不確定性？毒圈縮小就是不確定性。前面提到，境外徵稅就像毒圈縮小，其實還有很多事兒都在縮圈。徵稅縮圈，從大明星縮到大富豪，再縮到普通散戶；監管縮圈，從房地產到教培，從平台經濟到海外券商，最後再縮到普通人的5萬美元。消費降級也在縮圈，從全新到二手，從飯店到泡面，再從吃苦到吃土。經濟民生縮圈，表達空間也在縮圈。以前只是批評中國有罪，後來沉默不語有罪，現在一天不贏都有罪。10年前罵公知罵資本，5年前罵明星罵網紅，如今親朋好友也是立場先行，一言不合就刪除拉黑。這種人人對立的局面下，說真話的人沒了，敢冒險的人也沒了，最後就連說話本身也要冒險。不用懷疑，這一切都是中國人自己選的，只是每一次都選錯，選出無數個倒霉蛋之後，終於選到了自己頭上。不僅選到自己頭上，還在無數次錯誤之後把普世價值給淘汰了。
所以這一輪縮圈的本質其實就是價值觀縮圈，帶着經濟民生一起縮圈。也就是說，一個社會的精神空間不斷縮小，經濟空間也會跟着縮小。因為人人對立的情況下，只有什麼都不做才能保全自己。因此，在我看来，除了退出、呼籲和忠誠，中國還存在第4種狀態，叫做放棄。放棄就是什麼都不做，不憤怒也不反抗，與此同時也不消費、不投資、不創業、不結婚、不生孩子。為啥會放棄呢？因為任何努力都沒有回報。最簡單的例子就是00後上班，生活費3000，工資也3000，一吃一喝一交租，1個月白幹。就這種生活狀態，除了幫助經濟運轉，自己啥也撈不着。年輕人躺平放棄人生，資本外逃放棄中國，兩個看似不相干的群體，卻做出相同選擇。這說明在規則來回橫跳的環境裡，最理性的選擇就是躺平。這也就回答了開篇的問題：資本外逃到底是背叛國家，還是賺點錢花？答案是用腳投票，重新安家。開頭我們說，只有實現財富自由流動，才能獲得真正的財富自由。言下之意，財富自由不僅意味着財富積累，也意味着自由流動、自由兌換和自由投資。一個社會當然需要財富，但更重要的是自由流動。因為不流動的財富就像一條靜止的河流，假以時日必定變成臭水溝。所以哪怕留住了所有財富，要是不能流動，最後也會不斷縮水，直到返貧。傅鵬說，資本厭惡不確定性，其實人也一樣。資本可以被管制徵稅，但人的信心卻很難靠行政命令產生。人只有相信財富能保值，才會創造財富；相信產權有保障，才會承擔風險；相信明天會更好，才會扎根創業生孩子。國家想要實現財富自由，方法也是現成的，那就是讓退出的人願意回來，讓呼籲的人敢於發聲，讓忠誠的人得到回報，也讓放棄的人重新燃起希望。人人都抱有財富自由的信念，並且得到財富自由的實惠，這才是整個社會最稀缺的資產。財富自由既是未來憧憬，也是現實需求。這不僅關乎金錢，也關乎你我的命運。孫宇晨曾說，財富自由就是不再為金錢做出任何價值觀妥協，包括付出時間、注意力和尊嚴。真正的財富自由，並不是一夜暴富環遊世界，而是一種因財富獨立而產生的精神自由。精神自由的意思是，就算現在錢沒了，自由沒了，錢的自由也沒了，但我們仍然有選擇，選擇保留時間、注意力和尊嚴，然後重新追求財富。傳說中國人有愛國3件套：買房、生娃、炒 A 股。假設只是說假設買房能保值，生娃有補貼，炒股能賺錢，那就算現在沒工作，咱也不能耽誤愛國，至少得先談個戀愛，談了戀愛才能買房生娃。至於炒股嘛，就跟談戀愛一樣，有波動才有心跳，只要能賺錢，我也可以談，我也可以愛國，我也可以談，我也可以愛國。